作者，我方特邀作者小诸葛，人人都说一入侯门深似海，人人都说自古薄情帝王家，后宫佳丽三千余人，整体天下的皇帝不免沉沦。然而在皇帝之中，亦有一人吃吃苦苦，眷恋一人。近日热剧《延禧攻略》便将乾隆塑造成了一位对富察皇后百般迁就的模范丈夫。然而若放回百年以前，乾隆与富察氏可不止如此。乾隆是中国历史上最为人津津乐谈的皇帝之一，关于他的梗简直数不胜数，俨然一古代段子手。其中最常被人提及的就是乾隆的诗作。网上曾有段子云，乾隆游园诗兴大发，最作诗一篇两篇三四篇五篇六篇七八篇九篇十篇十一篇，飞入草丛都不见。这等大游诗，薛蟠体不由得引人捧腹大笑。当然这仅仅是个段子而已，诗作是需要凝结血肉与真情才能出精品。乾隆的诗作大多类似于我们现在朋友圈所发随手记朋友圈，但是当乾隆凝结自己的泪水自己的真情之时，也会有令人潸然泪下的作品。例如他悼念亡妻孝贤皇后所作之诗，起来不告是无辞，量自平安报我知，只有丁宁思圣母，耿雕故父惜珠儿，醒看泪印犹辗轸，惊觉悲风乍拂耳，死期会贤曾入梦，上愚危者到今谁。乾隆深夜独醒，寒气透骨，惶惶若若，忽见亡妻在身边，言语哽咽，只听妻子跟自己说在阴间过得还算平安，切勿挂念。妻子又问候了母亲的身体，嘱托乾隆脚到诸子遂离去，没有更多言语。乾隆复醒还是在那个金碧辉煌的宫中，然而眼前无一人，只有干枯过的泪眼还算迷离，风吹过拂吹更显得冷清，分不清梦境亦或是现实，心中惆怅万分，不由感叹以前我梦中惊醒有你陪我再度入梦，如今我梦中惊醒却无一个如你一般的人伴我入眠了，此情此景真是令人唏嘘，不由想起苏轼的十年生死两茫茫，不思量自难忘。人人都说自古薄情帝王家，人人都说一入侯门深似海，但是坐拥后宫佳丽三千的乾隆心中仍然只为他的皇后富察氏保留位置。时间回溯17岁的爱新觉罗弘历与出身名门的富察氏成婚，富察氏便是一个几近完美的女人，孝贤皇后体貌端庄，皮肤白皙，神情恬淡含蓄而又不怒自威，很有母仪天下的风范。另外富察氏性格也恬淡而又淳朴，不好奢靡，据记载后宫简平居以通巧荣华为事，不欲珠翠，更难得的是他对乾隆的心思十分通透十分体贴。延禧攻略中在皇后生日时，魏璎珞被迫将鹿尾绒线制成的凤袍献上，然而真正的历史中富察皇后却是一路告璎珞自为荷包进上，仿先是关外一致效仿入关之前的旧俗，以提醒皇上不可忘本，牢记入关之前的艰苦岁月。在乾隆生病之时，富察氏勤勤照顾，直到乾隆康复，他在对待皇太后时也是无微不至，穿衣吃饭生病危急他都侍奉在前，与太后情谊深切。可以说现在最令人头疼的婆媳关系问题对富察氏根本不是事儿。在古代中国子嗣是个大问题，身强体壮的富察氏也为乾隆的下一子永远。乾隆像所有父亲一样充满了激动与期盼，他亲自教自己的孩子读书写字，并且夸奖他气宇不凡聪明贵重，期盼将大清江山交到永琏手中延续万年。然而永琏九岁便因重感冒去世，这一噩耗几乎拖垮了富察氏。剧中的皇后沉溺于丧子之痛多年，但事实却是富察氏不想让自己的丈夫担心，装作若无其事问候婆婆照顾丈夫管理后宫，然而自己心中的苦悲却已经深深种下，心中苦若莲子心，
久久不愈，发芽生根，终会成苦果。七年后，富察氏又生下有仇，孩子的降临将富察氏心中的苦稍稍冲散一些。乾隆对永琮也是爱若至宝，可上天似乎有意戏弄这位全天下最为高贵的女人，她总是高高举起刀子，一下一下的撕裂人心。不论你是母仪天下，亦或是贫苦终生，在苦难这一方面，人人平等。天花如一个恶魔，将永琮幼小的生命夺走，接二连三的噩耗，终于冲垮了富察氏。尽管她竭力憋住痛苦，言语如常，却没能抵住内心的苦楚。两个月后，乾隆东巡，他没料想，这一次就是永别。乾隆东巡，准备登泰山，太后本人也非常想去，于是富察氏陪同照顾太后。然而憔悴的皇后一路上微量不断，身体极其虚弱，在回京的画舫上，皇后病倒了。初春时节，一派清脆柔美，春意盎然，然而这一派美景并没给乾隆太多抚慰，他心急如焚，担忧着富察氏的身体，怕他离开而去，噩耗传来，皇后病情突然加重。乾隆连忙赶去查看，皇后露出了一如既往的笑容，说，我已经快好了，不是跟下人说过别去打扰你吗？我没什么事了。然而富察氏在乾隆的凝视之中渐渐逝去，结束了吗？似乎没有。乾隆对富察氏的思念贯穿了他的一生，此情可待成追忆，只是当时已惘然。史料来源：清史稿饥饿的盛世乾隆时代的德语诗，康熙王朝九子夺嫡的始作俑者是谁，康熙的教育出了什么问题，农民出身的明太祖朱元璋如何教育已成贵族的儿子们。